大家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哦。今天持续是比较晴朗炎热的天气，跟昨天还蛮像的，但是也是有午后雷阵雨。那么预计明天的天气也会跟今天比较类似哦，所以提醒大家，明天还是要多多补充水分，注意防晒。另外在中午过后还是要记得带把伞哦。我们从云图上面来看一下更详细的情形。今天台湾之所以这么炎热，又有午后雷阵雨，主要就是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高压就是这一片没有云的地方，从西太平洋的东侧一直往西边延伸，来到我们台湾以及中国的东南沿海这附近。不过大家也可以看到，高压在这个地方已经变得比较微弱了。北方有锋面云系，南方有一个热带扰动哦，所以可以看到这几天都是在比较微弱太平洋高压的影响之下。加上有一些西方来的这个西南方来的暖湿空气，还有地表加热的作用，所以就比较容易有午后热对流。另外提醒大家特别注意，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在这个南海附近有一个热带扰动，另外在关岛附近的海面上也有一个热带扰动。那么这两个扰动未来都会有持续增强的机会，尤其是关岛这一个增强的速度比较快，有可能在未来几天就会变成一个热带性低气压，或甚至是这个台风的机会啊。那么未来几天的天气，我们台湾都会跟今天比较类似，就是比较容易有午后雷阵雨。那么在上午的时候也是比较炎热，但是在周末大概在礼拜六下半天开始，北方将会有锋面云系往南边压下来所以北边的天气可能会变得比较不稳定一些，比较容易有午后雷阵雨。另外也可以看到，在周末的时候，南边的两个这个热带扰动低压云系也会有逐渐往北边移动的机会，所以我们台湾的气压也会比较明显降下来，会变得这个比较不稳定的情况。再加上在关岛附近的这个热带扰动，或甚至是未来可能会变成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在周末的时候就会接近菲律宾的吕宋岛这附近，也就是说跟我们台湾的距离也不是很长不是很远所以也可能会受到它外围环流云系的影响，所以周末天气变动度是比较大的。来看一下外几天的这个降雨的范围，礼拜六之前大致上都是属于午后雷阵雨，而且大家可以看到雨势会一天比一天来得明显，下雨的范围也会越来越大。那么礼拜天的话，整个降雨的情况目前看起来还是午后雷阵雨的几率会比较偏高，但是变数会比较大一点点，所以提醒大家，礼拜天有重要活动的话，还是要时常更新最新的气象资讯。那么这几天持续在太平洋高压的影响之下，我们台湾附近风速比较微弱，只是有一些偏南风把暖湿空气给带上来，但是大概随着礼拜四、礼拜五开始，可以看到南边慢慢的这个扰动逐渐北上之后，包括我们台湾南边的海面、东边的海面会有明显这个风速增强的一个机会，所以要提醒在海上作业的船只也要注意未来几天整个风速的改变另外我们来看一下，在温度的部分，大致上都还是属于一个比较炎热的状态，包含我们台湾，包含在中国的南方都还是比较热，北方虽然有凉空气在逐渐南下当中，但是大致上还是跨不过长江流域以南所以未来几天炎热的天气还不会有太明显的改变。在温度的部分，可以看到到礼拜一之前，北部都可以看到阳光，但是午后雷阵雨的几率也还是偏高，有40%，低温是26到27度，中午高温有34到35度。南部的天气也没有太明显的变化，大致上也都可以看到阳光，那么也是比较容易有午后雷阵雨。明天的话还是比较偏高可以看到降雨几率有60%，礼拜五到礼拜一有30%到40%的降雨几率。那么在低温的话，大约是28度，中午高温大约是32到33度。所以最后再为大家做个这个天气重点的整理可以看到明天上午持续是炎热晴朗的天气比较稳定一些，但是中午过后就容易有午后热对流，要特别注意还是有瞬间大雨发生的机会。另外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南方的这个热带扰动发展的一个情况尤其是关岛附近的这一个，在周末的时候可能会稍微接近菲律宾的吕宋岛。礼拜天的时候除了要注意扰动之外，也要注意北方的锋面云系会往南压，所以我们台湾北部的天气会变得比较不稳定一些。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的天气。